台中的检方最近的查案是查到一个查甫人假做律师，佮骗过真的律师去到事务所内底做法律顾问，又佮去交给市府内底员工佮2个警察，违法去摕到民众的个人资料。这案相关9个人拢去予检方来依照贪污、诈欺佮违反律师法等罪来提起公诉。办公室正常上班，人员就敢若平常时共款在出入。台中地检署侦办一件假律师的诈骗案，意外发现讲，台中市警察局工商登记科36岁姓蔡约雇人员，和第4分局2个警察涉及涉密道理，日以侦查终结，拢总提起公诉。蔡姓被告为台中市政府经济发展局约雇人员，协助张姓被告非法查询并泄露多笔商业及个人资料。图得张姓被告等人免付查询规费之不法利益。36岁姓张的查甫人并无律师的资格。2022年开始，伫台中西屯冠名法律事务所的法务顾问，对外伫招揽诉讼的业务，予许民众更加相信，纳委任费差不多12万。台中地检署调查意外发现讲，姓张的查甫人透过大学的同学姓蔡的约雇人员，去查几十条公司登记、当干事国资，再佮透过警友团体拜托第4分局派出所姓陈副所长和姓杨的警员，非法去查真侪条个人车籍资料来提供使用。检方发动第4波敲锤，落尾甲姓张、姓蔡和2个警察等等涉案9个人，就涉犯贪污治罪条例、个人资料保护法、律师法和刑法诈欺处宰等罪，提起公诉。姓张、姓蔡2个人防收押，给予记过一次及调整服务地区处分。本案将视法院判决情形，再依警察人员人事条例等相关规定办理。我只能说他并不是我们的员工，他也没有在我们事务所这边任职，也没有来面试。法律事务所表示讲，姓张的毋捌伫遐做过工课。台中市政府强调讲，姓蔡约雇人员2024年底了后，无搁甲请2个警员的部分已经记过调整服务地区来处分，后壁配合检调来侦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